国风，我觉得可以夹杂到现代的那种，带一点中国我们自己的特色啊文化进入到各个唱歌舞蹈里面。我觉得我在努力变成国风美少年。老师好，我叫各位观众好，我叫哈尼克孜，来自新疆乌鲁木齐，可以叫我哈尼。哦，哈尼，你把爱放进我的心里。哎，接上了，可爱，很漂亮，漂亮。